台北市长柯文哲前一天才连跑3场公开活动，没想到一早喉咙就不舒服，快筛也变成阳性。因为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发现喉咙怪怪的，也不是很痛，就是卡卡的，那会咳嗽、流鼻水，所以就去做个快筛，快筛是阳性，人在医院去做。PCR 今天去蛮惊讶，竟然没什么人。共同防疫的战友新北市长侯友宜也赶紧关心柯文哲。一听到柯市长快筛阳以后，我立即表达关心，所以柯市长加油。你绝对没问题，祝他早日康复。然后他自己是医生，应该可以把自己照顾得很好。柯文哲这几天除了和副市长们召开防疫记者会外，也参加不少公开活动，几乎都有戴上口罩。唯独一场街舞记者会，柯文哲和艺人郭书瑶合影时，郭书瑶却完全没戴口罩。所幸目前快筛后也是阴性，而市府也强调，柯文哲确诊不会影响市政运作。台北市的工作不会因为市长确诊而受影响，所以市长还是一样居家办公的方式。目前的指挥官也不会有任何改变，也不会影响其他的市政运作。公开活动的部分能够取消的，可能会暂时先取消；都没办法取消的话，可能就会请代理人。病毒也在政坛扩散，和柯文哲有好交情的立委高嘉瑜也在同一天快筛阳性。那今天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就是觉得昏昏沉沉，然后觉得有点头痛，然后快筛的时候竟然是阳性哦。刚好柯文哲市长也是快筛阳，我们已经好几个月没有见面，所以让我们洗我台吼，凶手也不是我。连国民党副秘书长李彦秀也是 PCR 确诊，疫情俨然在政坛蔓延。看来小心自身防疫才是当务之急。记者杨启豪、徐国豪 SNG 小组台北新北报道。旺旺水神，还有我们现在看到这一台一直在喷烟的这个叫做旺旺水神雾化器，哪里买呢？可以到快点购的平台来购买。好，同时呢，现在中天的观众有好康哦，你上快点购买雾化器会送水神，也推荐大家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R588，可以有相关的折扣优惠。